哇！哎呀，大家看，这里是一个啄木鸟啄过的一个洞，啄木鸟在里面掏虫吃的。小时候我们在课本上不是那个学到那个啄木鸟嘛，它捉这个枯木里面的那些害虫。这个洞做的挺精致的，而且这么硬的木头它居然能做得动。这个呢也是一棵枯木了啊，看一下上面已经没有叶子了。这个做的时间应该是比较长了。近距离给大家看一下它里面到底什么构造。我们从这个位置可以看到，它这个木质啊是非常的坚硬的。一般的那些斧头啊，那些你想给它砍断都要半天。这个啄木鸟的这个头啊，可以想象一下它有多厉害。我发现这山上，反正很多树啊都是被这个啄木鸟啄过的。我去，这个我碰一下就碰倒了。你们说我是给它留着，当做一个艺术品放在这里呢，还是给它这样推倒，当成肥料？我觉得还是不用破坏它。哎，我们到前面来看一下。这前面呢是那个这棵松树的那个松树筋儿啊，哎，在这里来了，断到这里来了。我看到这前面也是被啄木鸟给啄过的。哎呀，我去，差点摔倒了。哎，大家看，就这个，这么大一个窟窿，就是啄木鸟啄过的。这个的话太高了，我得给它弄平。近距离咱们再看一下啊，刚才那个没看清楚。哎呀，这样看不到了。哎，先给它搭在这个树上面。哎呀呀，哎 ，OK， 就这样。好好的看一下里面的结构，可以看到这个有很多的这个肥虫啊。我们都知道这个松树一般里面都有非常多的虫。这个啄木鸟它听到这里面有这个虫在吃这个树的响声，它就会想办法把这个啄开。看这个树上面还有很多的这种应该也是这个鸟啄的，这边上也有。可以想象一下，反正就是整个木头啊都已经被虫吃空了。一般像活的树的话，一般不会长虫，一般也就是这些枯木的话才会有。估计还有一些虫没被啄木鸟吃空，只是说没工具，不然的话还可以给它找开看一下。这是一棵死掉的小松树啊，这样轻轻一碰就断掉了。在这里面不知道有没有虫啊？
非常的软了，已经没有什么木质素了，就像棉花一样。这些像这个柴的话，用火一点，可能就会着着去，就像棉花一样。像那个啄木鸟啊，它就会在这里面找这个虫吃。为什么说这么好捉呢？其实它里面就变成这样子了。当然了，也有一些比较硬的那个木头。其实很多树都会被啄木鸟捉，这个只是普通的松树。这个松树皮上这个白花花的，我还以为是松油嘞，其实不是啊，其实应该是一种真菌的菌丝吧，软绵绵的。这是刚才采到的蘑菇，这两天雨都没有下，它还会长这种蘑菇哦。这种蘑菇我们叫它杯土菌。这个菌子呢，就是不怎么好闻，其实也不怎么好吃，但是呢，总比没有好吧？是不是可以吃？如果说多一点的话，我就给它拿走了。感觉一小个我就不想要啊。这个菌子的话，它一般不会坏掉，可以直接给它晒干。